Hello， 姐妹们，你们催更的新疆炒米粉终于来了！我今天往里面加了金针菇，哇塞，看这一口，尝一口，啊，真香！加了金针菇，它这个口感变得更丰富了。新版酱汁的小囊包，大块的鸡胸肉，只要我吃的够快，辣就追不上我。不过是真的好香。睡过去，先吃一个西瓜。羊角，有一股香味儿啊！